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在生活。今天又要做录音开箱喽，每天都是也没每天啦，尽量有的做就尽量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呢，其实又是要开箱另一款的罗克的推车，哇它就叫做啊轻盈啊是吧轻盈的这一款推车。好，啦、啊，看一下箱子呢、就是么大个啊？这一款那个之前介绍过的那一款啊。 它的收纳的方式就比较不一样了啊,啊，这个是这样子，直接平平的收纳的，所以其实啊，相对来说呢，它的体积会比较大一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这个叫做什么呢？轻盈折叠小推车，加重量呢就达到了十一点六公斤哦。上一次呢，其实只另外一款呢，大概是十公斤，这个会更重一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吧。 今天呢，要谢谢这一位叫做“拍子”的这一个朋友啊，给我做这一个开箱。打开来呢，其实可以看到呢，实好像要做一个组装哦。然后首先呢，看到了四个轮。第一次就要做一些组装。这就是那个推车的那个袋子啊，内部的部分。看一下这个说明书。 看一下这一个框架，看到吧？啊，其实它的整个呃开关呢，其实是非常的顺滑的，整个的、这、一、个这个部分。好，首先先把这一个啊、呃、轮子给装进去吧。好，好，这一个轮子呢，大概是长这个样哦，啊也是。 宽轮哦，嗯，而且啊，通常呢这种轮胎呢都是硬的啊，不不像普通汽车轮胎是软的。啊，大家看吧，就是这样子的一根，直接把它插进去那个洞子就可以了，非常容易哦，直接放进去。 其实也看得出呢，其实他们做的是蛮用心的。看到吗？前轮跟后轮有什么差别呢？就是这一根铁杆哦，它的形状是不一样的。前轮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四方的铁杆，后轮呢是圆的啊，所以就避免了差错的这个可能性哦。这一点是做的非常用心哦。好，非常的简单，直接放进去啊，就已经组装好了这一个轮子。好。 所以呢，也可以看得出呢，其实前轮的部分呢，这个轮子是不能转动了；后轮的话，可能嘛就可以自由的这样子转动。好，其实这样子呢就已经组装好了哦。再把它翻过来。好，再把这一个收纳袋。 你看来哦，大家看到吗？具有这个罗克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志，哦，非常的容易，直接把它放下去好。好，那么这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套，把它套在这个地方。 非常容易组装的。好，前后呢就有这样子的一个啊，这种魔术带的形式，把它粘上去就行了。好，基本上这个推车已经装完毕了，最后呢再把这个把柄也装上去。这个把柄就是这样子的啊，上面是这样，这里呢就有一个可以调节啊。 握柄的长度，呃，这个按键，好，这个把手呢，其实就是这样啊。这里的组装是非常简单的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伸缩钮，对，然后把它套进去就可以了。嗯，那么其实是也是有这样子的一个阻尼的哦，它可以固定在一定的角度。嗯、然后这里呢，就是这个。 伸缩的这个啊按钮了，把它按上去呢，就可以做这个长度的这个调整。好，基本上这个推车就已经组装好了。其实第一眼看上去，这个推车的大小是蛮大的哦。嗯，组装呢其实很容易哦，就是把整个套呢直接套在这个铁架上就可以了。 好，看到吗？这边有一个这个黄色的按钮是什么作用呢？其实就是把拆卸，就可以做这个拆卸轮子这个控制。嗯，好，它的这个轮呢就能够做这个刹车，前轮呢就没有。嗯，然后再看一下这个袋子里面是这样哦，这样子的对，下面应该是要做一个固定。等一下，我们再看一下。 好，这个推测的设计呢，可以能看到，这里呢就有这个挪壳的一个标志，啊，跟上一款不一样，它就没有了这个 Glamping 这一个字眼。好，前后呢是非常简洁的，这里就是用这个魔术贴做一个绑定、嗯。好，这个就是，且就是在操作起来啊，可以感觉到是非常顺滑的。嗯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面，应该需要做一些固定吧。对，看到吗？其实下面呢就有这个绑带，啊、呃，所以在绑在这个旁边的这个铁条，就能够做一个收纳的时候就一提，就会把整个铁架给提起来了。好，最后呢再看一下它的这个桌板，看一看是怎么组装的，这个推车。 好可以看到这个桌板的这一个包包呢,薄薄呢是这样子的、哦，这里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提手，嗯、这里呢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漱口袋，嗯、打开来看一下，然、啊、后这个袋子呢其实啊里面呢其实是有啊左右一个隔层哦，就是可以把这个杠子跟这个桌板呢分开来。 好，就看得到呢。这里有四个这样子的一个夹子，可以把这一个桌板给夹住。好，它的连接的方式呢是这样子的，一种像弹簧、弹簧这样子的一个铁条。好，在这里，把这一个卡孔夹在这个。 然后最后呢，这个铁住就在这接在这一个推车上面。嗯、好，最后再看一下这一个中国版，跟之前的那一款轻简才是不过其实它的大小会比较小一点。 从这里呢，就有这样子一个螺壳的这个标志。好，这个桌板呢就是这样子一个锁扣的一个方式了，而且是固定在这个桌板底下的，所以呢是不能调整的，所以这个杆子呢可能就要往内一些，才可以把这个。 推车已经组装好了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吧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这一款推车呢，其实它的桌板啊，跟这个啊推车的大小是一致的、哦。上一款啊，那个轻简的话呢，它的桌板会比较大。看到吗？这一个桌板是跟这个推车是一样大小的。对，对，所以呢，它并不会啊超过这个推车。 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啊桌板的这一个表面吗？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啊木色调，嗯，略略也是有一点不一样。好，这里呢就有这个挪克的标志。好，所以呢整个推车的造型呢就是这样子哦。啊，比较非常的咳咳简洁，嗯，像那个轻简推车呢，这里就有两个可以装水罐的地方。 嗯，所以整体造型呢是有一些不一样的，嗯，而且这个啊桌板的固定的方式就以这样子的一个夹子的方式，嗯，好，整辆推车就已经组装完毕喽。好，这个就是叫做轻盈的这样子的一个挪客的推车。 好，今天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如果喜欢阿尔润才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你的点赞、你的订阅就是我继续下去的动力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